只能一顿两个筷子，初心不变，把吃的留在外面，你能做到我就把亲戚都给你吃了。这个东西你晚上不是小菜一碟吗？哎呀，这个啷个改说嘛？看来你自然是不够，吃不了亲戚肚了。嗯，哇，啊，真香，哎呀，嗯，啊。有没有同学告诉我这个啷个解嘛？恭喜你快乐！大过年的又不带个女朋友回来，恭喜你快乐！嘿，还是你小子厉害。这是牛鞭，你不能再推板了，兄弟的。嗯，啊，嗯，啊，真香！嗯，嗯，你不是，啊，他么子来了？你们的女朋友吃点心了就行了。嗯，哥你不爱我了。